起来祷告，一起来祷告。所以说，我们再次谢谢你啊，因为知道你是那一位恩典的主。我们在地上的各样的事情，你知道，你必为我们安排，为我们带领前面的道路。我们今天将我们所要传讲的、所要领受的，都仰望在你的手中。求主你亲自的在我们当中掌权，也帮助我们怎么样在我们的日子里面，单单仰望你，不再忧虑，奉耶稣的圣名来求。我不知道好像会懂我不知道你现在是在忧虑什么没钱买米吗？没有房子住吗？没有衣服穿吗？还是明天的小考不知道会如何？下一次的段考不晓得怎么样的预备或者你会担心你孩子的成绩怎么都一直没有起色我列了很多我没办法在这个 PPT 上讲，或者是为了工作、为了升迁、为了创业，还有人说还要加一点，你会不会担心你退休后的生活跟退休金会不会减少？我想等等这些都有很多我们都要烦恼的事情但主耶稣却告诉我们，却告诉我们主说不要忧虑，不要忧虑。耶稣在路加福音的12章22到34节是延续他在12章的16到21节所说的无知的财主的比喻而来的。在无知的财主中，耶稣所教导的是要我们不将注意力放在会毁坏的这个财物上。而接下来从22到34节当中，主耶稣要门徒学习的是如何在末世中有一个正确的生活态度，在末世中有一个正确的生活态度。主耶稣在路加福音的12章16到21节无知的财主的比喻中，他说的对象是众人说，假如你注意看12章15节，他说的对象是众人。到了这里，耶稣说话的对象是门徒。他要门徒怎么样呢？第一点，他要门徒不要忧虑物质上的需要。路加福音的12章22到23节，他这样讲，他说：“耶稣又对门徒说，所以我告诉你们，不要为生命忧虑吃什么，穿什么，因为生命胜于饮食，身体胜于衣裳。”耶稣这里所说的是很明白易懂的，就是不要为日常生活最基本的吃穿而忧虑担心。不过，假如你单单读这些文字的话，我会觉得主耶稣有一点不近人情不近人情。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怎可能不为吃穿忧虑呢？特别是那些为基本生活需求而挣扎的人，一定会为三餐要吃喝而忧虑担心。即使我们生活无余的人，我们也可能会想说今天要吃什么了要吃面吗？要吃饭吗？要去上哪个馆子呢？要去上哪个餐厅？当然，这个就超过我们真的是要忧虑吃喝的问题、吃穿的问题我想，这是不错的是的，对一般的这个大众来说呢，这些忧虑是有的。但主耶稣是对门徒说：你们不要为这些忧虑，因为生命和身体比外在的这一切物质的东西都还要来得重要。也就是门徒的生活重心不该是停留在这些吃穿的事情上。而接着呢，耶稣就用以下3个比喻呢，3个例子呢来说明为什么我们不要为吃穿的事情来忧虑。第一个，他就是举出乌鸦。假如你去看这个整个这个经文的这个脉络，他举就是乌鸦。主耶稣说，乌鸦也不种也不收，也没有仓，也没有库收藏它的作物，但是主耶稣还是养活它们。乌鸦虽然不用收藏，
但他们要不要工作？啊，乌鸦要不要工作？鸟类要不要工作？啊，还要工作？他们做什么？啊？吃东西，上帝在工作。其实上帝创造他们，他们要怎么？他们去寻找上帝创造给他们的食物，他们要为了下一代怎么样？要生蛋，要孵蛋，要喂养他的小鸟啊，要喂养他的小乌鸦。这是上帝创造他们，他们必须呈现的生命的意义跟目的。但不管如何，上帝看顾他们生活最基本吃喝的需要。这是我们看到耶稣在这里要让我们知道，就是即使是最不被我们看好的这种鸟类，可能我们不是那么看重小类，但是上帝还是照顾他们。另外，我们还要知道，就是乌鸦是旧约中不洁净的鸟类。假若主上帝连一只不洁净的鸟类都看顾，他怎么可能不看顾比乌鸦还要贵重的上帝的子民呢？我想答案是很明显的，主上帝必定会看顾比乌鸦还要贵重的每一个人，每一个人。所以既然是这样的话，主耶稣反问我们啦，那你们哪一个能用思虑使寿数多加一刻呢？其实我们没有一个人能够用思虑担心使自己的生命多延长任何的时间啦哈。这个经文里面还有一个小字说，这个也可能是身量多加一轴啦哈。有人会担心他身高不够啦，会不会要多长一些公分哦，多长几公分哦？但是我们能够用思虑担心让我们的岁数加增几分钟吗？能够让我们的身高、身量再增长多少？不过这边大概是集中在这个生命的岁数的这个加长。我们知道我们是不可能的，不可能。那这也让我们知道说我们人的能力是有限的，我们是很多是无法有能力去掌握的，这就跟上帝的全能有一个很强烈的对比在里面。既然人不能掌握自己生命的长短，能力也如此的有限，那忧虑其余的事情又有什么用呢？其余的事情，当然这里是指的吃穿的事情。也可能是指其他事，但是我们忧虑下去有什么用呢？有什么帮助呢？这是第一个，耶稣在这里用乌鸦这个比喻，不愁吃的这个问题，他特别告诉我们，上帝会眷顾我们每个人。第二个，他是用百合花。有很多圣经学者说，耶稣在这里的百合花，可能不是指现今所说的百合花，而是番红花或者是剑兰，也有人说是鸢尾草。鸢草花或者是盐焰百合等等，但是是不是耶稣说的百合花就真的如这些解经家所说的，也很难确定，也很难确定哦。因此我们会认为，耶稣这里所说的这个百合花，可能不特指哪一种植物或哪一种花，而是用来泛指一般的花朵。这些植物和花朵，它们不劳苦。也不会像人们一样的制作各式各样华美的衣服，但当它们开花的时候，它们所呈现的颜色、样式、种类、形状、香气等等，其所展现的，主耶稣说，就是所罗门击荣华的时候所穿戴的，还不如这花一朵。我不晓得到底觉得百合花比较漂亮，还是那些君王穿的衣服比较漂亮？我不知道，但耶稣这里说其实我们看到野地的百合花，不管什么样的花朵也是很神奇的它呈现的这种颜色、花样、香气，而且你能够辨别出，只要闻到就能够辨别出是什么花。这个是我们没有办法去想象的，没有办法去想象的。他认为这个是比所罗门所穿戴的击荣华的时候所穿戴的还要来的美丽。
这里主耶稣所要强调的是，在上帝的创造中，胜过人类所做的最伟大的作品。啊，这是我们可以知道的，是上帝的创造是世人的作为没办法去相比的。所以他就说，假如是这样子的话，上帝怎么不会更加的装扮我们每一个属他的人？所以我要问大家了，上帝用什么装扮我们？啊？上帝有没有装扮我们每一个人？用什么？用生命装扮我们。可是你有生命，你有信主，你有生命。我认为啦，上帝用平安、喜乐、良善的心灵来装扮我们。假如我们每个人忧忧愁愁的你穿再漂亮的衣服都不会美丽的，相不相信？假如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不够善良你再英俊潇洒别人也不会觉得你很好。就像那个演电视8点档的这个高英俊挺拔的这些演坏人的这个到阶段性都会被人家骂。上帝用什么装扮我们？上帝用这些平安、喜乐和良善的心装扮我们。其实圣灵的果子所展现的就是装扮我们每一个人，还用一个丰盛的生命来展现生命的荣耀。我们还要担心什么？穿什么吗？还要担心穿什么吗？上帝装扮我们每一个人，装扮我们每一个人。这是第二个，他用百花来说明我们不要为穿的事情，在那边要穿什么啦？第三个，他用野地的草。这个例子，主耶稣用野地的草来说明他的教导。野地的草今天还在，明天就丢在炉里。上帝还给他这样的装饰，何况你们呢？主耶稣在这里指出，在野地有一种草，它的生命是很短暂的，今天还活着，明天就被丢在火炉里当这个柴火烧了。虽然这种草的生命很短暂，但主上帝并不因此就不装饰它们。主上帝还是给它极美丽的装扮。若是这样的话，那我们这些蒙主所爱的百姓，岂不更受他的装扮吗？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认识什么野地的草是只有活1天的24小时的有没有这种草？你还是觉得它很漂亮、很美丽的？我就在想，到底有什么草？到底有什么草？有什么野地的草、野地的这种小花朵或者小草，它也是开花，它也是蛮漂亮的，蛮让人喜爱的。我相信有，我相信有。不过在这一节第28节的一开始的时候，主有说：“你们这小信的人，你们这小信的人。”他是说：“你们这小信的人，野地里的草今天还在，明天就丢在炉里。神还给他这样的装饰，何况你们？”所以有可能我们看上面那2个例子，我们还是忧虑担心吃什么穿什么了。也是耶稣在说一个生命更短暂的，上帝还是给他这么好的装扮的事情来跟我们讲，而且他还看不出我们真的相信他所说的话。所以他说：“你们这小信的你们这小信的人，我们的信心可能真的很小，我们的信心也真的很小，常常是为了日常所需要的就显出忧虑和担心。比如在马太福音的16章8节，耶稣就跟门徒说这样的话，他说：“耶稣看出来，就是说你这小信的人，为什么因为没有饼彼此议论呢？你们还不明白吗？不记得那5饼分给5000个人，
又收拾了多少篮子的零碎吗？这是主耶稣在面对法利赛人的撒都该人来试探他的时候，告诫门徒要谨慎，防备法利赛人和撒都该人的笑。可是当耶稣跟门徒这样讲的时候，门徒担心的是什么样？是他们没有带饼，他们忘了带饼。他们在想说，会不会等一下耶稣或者是大家都饿的时候该怎么办？也就是门徒思考的还是停留在物质的层面，他们还是没有办法从属灵的层面来思考耶稣给他们的教导。我不知道对你来说，你读完这段经文之后，你还是常常为日常的吃穿在忧虑担心吗？若是这样的话，那我们真的就我所说的是小心了。因此，主耶稣在29节到30节，他就说：你们不要求吃什么、喝什么，也不要挂心，这都是外邦人所求的。你们必须用的这些东西，你们的父是知道的。假如我们真的还担心吃穿的问题，耶稣就要告诉我们，从29到30节这一些话：你们不要求吃什么、喝什么，也不要挂心，这都是外邦人所求的。你们所必须用的这些东西，你们的父是知道的。这里的外邦人是指世上不信的人，也是新译本的翻译法，而不是指非犹太裔的人。因此，主耶稣在此要向门徒强调的是信与不信的不同，也就是门徒与非门徒的不同。世上不信的人只为自己物质上的需求而担心，只是成为主门徒的人，要以上帝的国为生活的中心。成为门徒的人，成为耶稣门徒的人，要以上帝的国为生活的中心。这是我想主耶稣在讲完的前面这3个例子，跟门徒来说明，不要为吃穿忧虑的时候，他要门徒能够转一个方向来看。到底他们跟世人的不同是什么？他们跟世人的所求的不一样是什么？所以耶稣希望他们能够转一个方向，以上帝的国为他生活的中心。因此，主耶稣接着要跟门徒说的是什么呢？是只要求上帝的国，只要求上帝的国。路加福音的12章31节，他这样讲：你们只要求他的国，这些东西就必加给你们。这里的他是指天父上帝，我们可以有30节跟30节上下就可以理解的。这里求他的国，不该是指进入上帝国度之中，因为门徒早已经属上帝国的人。主耶稣要门徒在今世以上帝国的事为生命的中心，这才是主耶稣要给他们去知道的。就是主耶稣要门徒在今世以上帝国的事为生命的中心，要为上帝的国的事尽到，成为主耶稣门徒该有的呼召跟使命。主耶稣说，若能够这样的话，这些东西是指你们必须用的这些东西，就必加给你们。假如我们真的能够以上帝的国为中心的话，上帝一定会将我们必须用的东西来加给我们。但是我们也要知道，当我们以上帝的国为侍奉或者生命的中心的时候，去实践的时候，一定会遇到很多很多的困难。因此，主耶稣接着跟门徒讲说：你们这小群，不要惧怕，因为你们的父乐意把果赐给你们。这里的小群是指小羊群或者是小群羊中文的小群其实没有把那个羊翻出来，英文上是有把那个羊翻出来的 little flock， 是有那个羊群的这个意思在里面但是我想我们懂翻译的意思是什么。
其实，在旧约当中，诗篇和先知书已经有很多处的这个经文提到，上帝所牧养的子民是他的羊群。如果你去看诗篇的77篇的20节、78篇的52节，还有以赛亚书的40章11节，还有弥迦书的4章8节等等这些经文，都指出了上帝的所牧养的子民是他的羊群。这个用语指出了真门徒的数目是很少，是很少。信徒也需要承认，信徒也需要承认，信徒也需要承认，我们是一个小群，我们是一个小群。我们确实是上帝里面的小群，是很容易被攻击的，而这些攻击会来自未信者，将要信的人，也可能已经是相信主耶稣的人，而且有时候弟兄姐妹之间的争斗可能是更加使人寒心。我想在教会文化里面，在福音机构的文化里面，都会有这些问题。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现在会有一个普世这个普世教协的这种机构在我们当中要去这个让教会能够合一的这种活动，在我们的这个教会的历史里面，有时候是为了这个经文的看法不同，那还好。但是在我们的这一种教会里面，在我们的机构当中，也有很多的位置是有人想要的。这些的争论，这些的争斗就不是在上帝国里面所谓要有，但是人还是都在这样的一个攻击里面。但是不管怎么样，父上帝这位牧者对这些小群的还是眷顾有加，还是眷顾有加。这里我们要注意的是这一节里面的第二句话，不要惧怕这一句话。这句话事实上很安慰我们每一个人在旧约中，上帝的这句话是上帝出战的口号。你可以去看旧约经文的《申命记》的1章21节、24章的3到4节，还有《约书亚记》的8章1到2节，历代列王记下的6章15到16节，还有更多的经文都有提到不要惧怕这个词。这个词是上帝出战的口号。如果我们用列王记下的6章16节来看的话，那里说神人说不要惧怕，与我们同在的比与他们同在的更多。这是亚兰王带着军兵来围困多坍城的时候，先知以利沙对他的仆人所说的话。而主上帝真的为以色列人征战，而且胜了亚兰人的军队，为以色列人解除了亚兰人的围困。也就是他把这个军队带进了这个撒玛利亚城呢，让这个以色列王呢降服他们，办一粥给他们吃然后把他们全部带走。没有真的杀他们。我们就看到，当上帝跟我们讲说不要惧怕的时候，他是为我们征战的那一位上帝。在路加福音的里面这一段经文里面所谈的，主耶稣是要门徒面对只要求上帝国，以上帝国的事为生命中心的时候，不要惧怕。虽然我们是少数的小群，但因为天父上帝是为他子民征战的主，必定要胜过一切的困难。因此，不管我们面对的是生活上最基本吃穿的需要，还是各式各样的征战，主耶稣要门徒不要惧怕，因为上帝乐意将他的果赐给我们。这是经文延续下来看的你们的父乐意将果赐给你们，这是上帝主的应许。若门徒专一的信靠他、跟随他、服侍他，主乐意把果赐给他的门徒。意思是，上帝的拯救必临到寻求他的人，上帝的拯救必临到寻求他的人。不管我们现在的处境怎么样，
如果我们愿意专一的跟随主，好好的在神家中，也就是在教会中，与弟兄姐妹一起去寻求主的心意，不要惧怕，也不要担心不要心慌意乱的去寻求世上的方法。上帝应许他的拯救必临到寻求他的人，也就是他必会为我们引出我们生命的方向，走出我们生活的模式。上帝会眷顾我们必须的东西，只是他对上帝有没有足够的信心去认为上帝可以帮助我们征战，帮助我们胜过我们一切要去完成的事情，或者是属上帝的事情。我想这是我们去看这里主耶稣要我们只求他的果的时候，还有我们认识到，我们虽然是一个小群，但是不要惧怕，他会将果赐给我们一个。最后他跟我们说，要看重属天的财宝。所以主耶稣教的门徒，你们要变卖所有的周济人，为自己预备永不坏的钱囊，用不尽的财宝在天上，就是贼不能进，虫不能住的地方，因为你们的财宝在哪里，你们的心也在哪里。主在这里劝诫跟随他的门徒要看重真正的财宝，就是属天的宝藏。我们忙了这么多我们这个可能有很多的要求，很多的这个征战在里面但是我们真的是可以存到永久的吗？主耶稣说，你要看重的是什么？是真的这些我们在地上这些事情的东西吗？所以主接下去跟我们讲，他说我们要变卖所有的然后去周济去周济人这里所谓的这个变卖所有的是指所拥有的，而不是一切的。有圣经学者认为，主在这里所说的变卖所有的，不应该理解为所有跟随耶稣的人必须把他所有的财产都变卖掉，成为圣洁的乞丐阶级。若我们真的成为乞丐的话，我们也将成为邻舍或他人的重担。主耶稣所要强调的是，门徒一定不要受他财产的支配，不要受他财产的支配，因为信靠财产将会阻碍人信靠敬拜上帝这样的一个心在我们里面。这里主要门徒周济人，我觉得这不只是一个善行，在犹太人的第二圣殿时期是他们是散居在各处的群体当中这个周济人就成为一个祭礼的行动，可以表达人对上帝的敬拜。我觉得这个很值得我们去注意的思考的这个行为跟善行。最主要的是门徒可以透过真正从内心发出来的善行来表达他们内心的良善。这样的良善是纯洁的，是上帝所看重的。这是犹太人在第二圣殿散居各处的时候，无法有圣殿去敬拜的时候，可以透过施舍周济人来表达内心的良善，也是一种敬拜的行动，在他们的生命里面，在他们的行为当中。这个将成为为自己预备那永不坏的钱囊，可用不尽的财宝。这是贼不能偷，虫不能蛀，是存在天上。我想这才是我们要看重的，上帝给我们的教导。在这一段经文的最后一节，我想是我们在其他福音书也看到的，同样的经文里面我们看到的，
因为你们的财宝在哪里，你们的心也在哪里。主耶稣希望门徒注意自己的心所挂念的是什么。任何人把他的力量和兴趣集中在哪一点上，那就可能成为他的财宝，也显露出他敬拜的对象是什么。因为我们的心和财宝常常是结合在一起的。这是主给我们的挑战，我们要检查自己挂念的是什么。我列这些，我不晓得是不是你挂念的事情哦，但是也有可能，也有可能。其实我自己在因为这个信息的时候，我也在想我自己哦，我也很挂念我自己有一些事情。我挂念是什么？我挂念的是，我还有一本书还没有读完。我怎么面对我就知道老师去报告，我的论文怎么写？但是我在预备的时候，我想说，我真的要担心这些事情吗？我自己在讲忧虑的时候，其实我有时候晚上真的睡不着。有时候在香港睡觉说3点就起床就醒过来了，睡不着。睡不着说什么呢？还是起来看书啊？3点就醒来了，睡不着，就睡不着，就睡不着，对。我想想，我真的是该学习寻求上帝的国，要寻求这个以上帝我的思维生活中心哦，不然的话我真的会睡不着。你真的睡不着。我们这里有太多担心的事情，我们没有办法去处理。但我们知道，我们再怎么担心忧虑哦，不会对我们事情有任何的帮助，任何帮助。所以我们在最后我们要说，主耶稣在路加福音12章这里，要门徒们不要忧虑的教导里面，是要门徒将生命和生活的重心做一个转移，也就是将我们原本忧虑担心的事情放下，在祷告中交托给主，转而仰望上帝的国。当我们愿意以上帝的国和上帝的事为生活和生命的中心的时候，上帝的拯救必临到那些寻求他的人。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这样的信心，去信靠我们所信靠的主，上帝的子民，属主的门徒，我们还是很多的忧虑担心吗？教会还是有很多的忧虑担心吗？我们会不会担心我们的这个贷款付不完呢？我们如果因为贷款的关系，我们就忽略了我们该要培植的神的功能，会不会就给累了该要注意的上帝的呼召？我想我们都要去看到我们所面对的目前的情况，双母教会不会永远这样子，3年之后不一样，一定不一样，一定不一样。上帝在我们当中掌权，这是一个短暂的时期，我们要能够认识到，而且不要忘记了，只有这样才是积财宝在天上，因为世上的财宝有贼来偷，有虫会蛀坏。只有天上财宝才是永远不朽坏。希望属耶稣的门徒，属上帝的子民，我们把我们的忧虑放下来，把我们担心的事情放下来，交托给主。我相信，当我们能够在信仰上真的贴近主的心的时候，在家庭上，在工作上，在学习上听到我们职责的时候，我相信上帝会将最好的给我们。大家有信心吗？有没有信心？上帝会将最好的给我们。如果我们贴近他的时候，会吗？小声啦，太小声，会吗？会吗？我们一起来祷告。也是我们谢谢你，我们知道你是那一位恩典的上帝，你是那一位愿意将各样好处都赐给我们的主，都赐给我们的那个主。我们求主你自己在我们当中帮助我们，让我们真的是单单的仰望你，
单单的信靠你，单单的跟随你。若我们真的愿意只寻求上帝你的国，若看重属天的财宝，我们相信主耶稣，我们忧虑的事情主会挪开。耶稣帮助我们，帮助我们知道我们没有办法做什么，我们只有来到你面前，单单寻求你。我们盼望才是你所要给我们认识跟理解。谢谢主，谢谢主，祝我们每一个人，也在我们每个人每个家庭，每个在你面前寻求你，你必拯救我们。听我们每一个人的祷告，奉靠耶稣的圣名来求。